亲爱公要娶某，无到暗夜的台湾宝，台湾处处拢是宝，来阮暗夜国小上介好。大家好，大家心情欢喜无烦恼，心情好，对阮台语加减仔学，心情搁较好。听阮用爸母话欢喜念歌词，我上爱念歌词，念歌词拢嘛笑眯眯。念诗笑眯眯，我上爱朗读咱学校老师写的台语诗。倒一首啊！安保节，夏天树上叽叽叫，最爱唱歌的知了蝉啊。哦，蝉的台语有很多种说法哟。有人讲先啊，安保节。无人讲即个大梨啊，加菜。安保节多一个，头壳咧咧四界白，找无下，好无下，大声叽咧叽咧，哎呦喂！安保节无情个，头壳咧咧四界白，找无下，好无下，大声叽咧叽咧叽咧，飞过阮家大江，飞出张阮溪。安保节是上要娶某的亲爱公的媒人婆。百年老树，亲爱公是咱满岛的国宝。亲爱公爱分家规老讲好，这是惠良老师写的囡仔诗。亲爱公是爱分家规老讲好，透早到暗来上课，互咱空气好流通，大家身体拢健康。大家身体拢健康，满面春风，做代志着成功。我是满岛